城市建设啊，这是它一个示意图，看一下。我们现在走。下面才是真正的山顶啊，打的还有一小步路哈，从对面哈，从那个洞钻过来，然后现在走到这里，走到这个位置的话，这个位置走过来的话，这里就是山顶啊，这就是这个盐体森林公园最高的地方了。我们站在上面看看，站在这个森林公园的最高处，可以360度旋转，花果园小区周边的高楼林立和对面的双子塔，就对面双子塔所带来的震撼哦，我给人的一种压迫感啊。我们可以看到哈，对面那座高楼是即将哈，将是贵阳最高的一处高楼哈，即将刷新我们的视野啊。当你行走在给人带来的视野的感觉哈，哇，真是一步一风景，一景一陶然哈，让人沉醉于其中，让人不能自拔哈。